我是按了阳性了。啊，你说吧。啊，我是想问我那个，我看让你帮我看看我的图腾，86年的，属虎的。想看什么？告诉我。就我其实就想看我这个身体方面的，然后就是我念什么经吧，就是那种怎么修，我也说不清，反正就是身体各方面的有没有灵性之类的。首先我告诉你几几年的？再讲一遍，几几年的龙啊？我是86年的属虎的。86年属老虎的是吧？对。我告诉你你的腰你的腰不好。腰肌酸软，就是说经常觉得腰肌无力，明白了吗？就是腰的肌肉觉得无力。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你自己要知道，一个是腰肌无力，第二个大腿酸痛。是有时候那什么是。还有，你别看你话多，我告诉你，你的咽喉部分经常咳嗽、伤风，就咽喉咳嗽、难过，喉咙这里很不舒服，听得懂吗？痰多。对。对，是。对，是的。还有。你说的真。我告诉你，还有你自己，我看你这个图腾发胖发得很厉害。是挺胖的，反正我。我告诉你，你连肚囊都出来了，你的肚子好大，明白了吗？是因为刚生完小孩吗？我告诉你，你要记住我台长现在看你的腿都有点肿是的，我小的时候就有那个就后面曲张，就是多上小学的时候就有。你看见了吗？小腿，明白了吗？有点肿。是，我知道。我告诉你，你自己要注意了，其他的没有什么大问题，就是你过去嘴巴造了点口业，所以慢慢的会让你的咽喉部分越来越不好，你要特别当心了，不能再讲人家不好话，还有呢，你不能再吃太多活的东西了。行，我最近都没这么吃活的东西，反正。你最近没怎么吃的话，你就以前吃的。我最近好长一段时间没杀人了，过去杀过的人算不算呢？对，然后我就想让你看帮我念什么经，就是怎么做功课比较那什么会改善，就让我慢慢越修越好。做功课慢慢怎么改善？你就好好的。我就做什么功课？我现在都是。那个大悲咒7遍，心经7遍，然后就是礼佛大忏悔文7遍，不是1遍，然后就是准提神咒21遍。准提神咒21遍是吧？对。可以的，可以的。然后我就是反正我也不知道，然后我还想问一下，就我跟再能问一下我老公行吗？你自己经都念了这么少，经都念了这么少，你好好看看台长的书，你好好的学一学佛法，人应该怎么样做一个好人，人应该怎么样来消灾避难，这些东西都要你好好学的，你听得懂吗？我听得懂，我现在就有一本您的那个黄本的那个入门手册，然后还有一本那个就是念经的那本红。那太少了，太少了，以后你要把那个天地人什么白话佛法都要好好看一看，你才会明白很多道理的，明白吗？明白了，那行，那谢谢台长。